澳洲第一帅克里斯海姆斯沃斯1983年8月11日在墨尔本出生，澳大利亚演员，看着还是挺帅的，高挺的鼻梁，轮廓分明的嘴唇，把人衬得刚强中有些魅惑，也被称为是全球最性感的男星之一。亚洲第一帅高以翔，高以翔原名曹志祥，1984年9月22日出生于台湾省台北市，华语影视男演员、模特。高以翔拥有着一般亚洲人没有的贵族气质，他的脸如雕刻般五官分明，有棱有角的脸，俊美异常，也是全球最帅面孔的常客。欧洲第一帅1935年11月8日出生于法国小城索镇市，法国演员，拥有着令人羡慕的如雕刻般精致的脸型五官，最重要的是那出众的气质，无不让众多少女尖叫，也是小编觉得最帅的了。美洲第一帅汤姆克鲁斯1962年7月3日出生于美国纽约州，美国电影演员、电影制片人。在相貌上也许小李子可能能赢得过他，但是在他身上散发出来的气质像是各种气质的混合，但在那些温柔与帅气中又有着他自己独特的空灵与俊秀。你觉得是这样的吗？非洲第一帅乌拉茨，这位非洲小伙名叫乌拉茨，虽然在世界内不怎么出名，他在肯尼亚甚至是非洲是相当的出名，也有着非洲第一帅哥之称，但是很多网友表示欣赏不来。